现在在韩国的首尔，然后呢，如果你们知道韩国或是来过韩国的话，一定知道这里，对不对？就是超有名的梨花女子大学。我是第一次来，对啊，然后觉得这边的建筑还蛮美的耶，就是你们看，对。然后呢，现在今天是我在首尔的第一天，天气我觉得有点热，对，但是出来玩都没关系啦，对，对，然后呢，我们今天第一天没有太多行程，就是来，我们住在宏大附近，然后搭地铁过来这边，然后呢，现在有点饿，也有点渴。对，所以要找个地方吃个东西，然后喝点东西，这样子。好，再带你们看一下这边。这一次的旅行是跟妈妈还有我妹一起来。嗨，这里好热闹哦，好多人，好多车。这一次是我第二次来韩国，以前也是交通。Anyway， 就是对我第二次来韩国，然后上一次来是很久以前，是我还是国中生的时候来的，对。这间咖啡店看起来不错。那为什么这次会想来韩国呢？其实我从过年开始到现在，过年是二月嘛，然后到现在是五月了，其实都没有好好的，就是整整的休息，对，所以想说来放假一下。然后我就是喜欢吃韩国菜，那我妹妹跟我妈妈也很喜欢吃韩国菜，所以呢，这就是最好的地方啦，而且才搭飞机才两个小时而已，就非常方便。OK， 那我们要去寻找一些要喝咖啡吧，对不对？你要喝咖啡，咖啡还是饮料之类的？好，竟然有珍珠奶茶哎！왜그러는데맨날이름몰라喝什么呢？찾아봐봐我想哦。现在要去吃晚餐，我们已经在网路上已经有先找好了，是一家烤肉餐厅。有小吃摊，我对小吃摊超有兴趣的。好像很好吃，早一天要来吃饭。我觉得这边跟台湾的东区有一点点像，对，因为也是有很多小巷子，然后还蛮多小店，对。那
果我们没办法用 Google Map， 所以就是有一点点麻烦，你要下载就是他们当地就是可以用的地图，对。然后可是因为我不会韩文，这时候就很麻烦啦，就是我会看一点点韩文而已，对，所以可能就是看字或是英文。到了这里，好热，在韩国的第一口泡菜，这太大了。它有很多的小菜，应该是包肉吃的，大蒜，然后洋葱跟玉米，嗯，还有酱，绿绿的是应该是芥末。吃完了，其实我都有吃一点点而已，因为平常没有在吃肉的习惯，所以如果吃太多肉，我就会觉得有点不舒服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来就是这边逛街，我觉得我的妆好像都掉了、欸。Plus up, how did I make you mine? Stay a minute, another minute. Hold on a second, love this moment, yeah. Stay a minute, another minute. Hold on a second, I love this moment, yeah. 刚刚因为没有吃太多，所以呢，我们又来另外一家餐厅，是我很喜欢吃的韩式煎饼。然后呢，我们点了两个，一个是紫苏煎饼，一个是海鲜煎饼，超期待的。嗯，韩国的筷子都扁扁的，我觉得很难拿，而且很重。所以刚刚那个里面好像也没有很多，你看，扁扁的，是这样扁。台湾的是圆的，你看得出来吗？我也是啊，那应该有问题。我们今天三个人，我们拿好多花椰。Hello， 耶、yeah. ！화장먼저드릴게요여기다가찍어주시면돼요耶！哇哦，这是很多什么韭菜啊？韭菜吧。葱吧，哦，葱跟海鲜，哦，好香，鱼香，嗯，鱼香，嗯，那配这个，对他刚说要配这个腌洋葱，那你们来试试看吧，试吃时间，好吃，맛있어。面不会很厚，嗯 ，OK， 这也是另外一个芝麻叶还是紫苏的，好香哦，这是蛋的香味。很饱，耶！我终于吃饱了。然后等一下就是散步一下，然后回饭店休息。
the earth brings. Don't forget the small things. It's gonna be alright. It's gonna be alright. It's only a moment. Alright guys, so I hope you enjoy this vlog, and if you enjoy learning with me, but more than just vocabulary, check out my Easy Peasy Taiwanese Mandarin course. I will teach you the most useful sentence structures that you need to form a meaningful conversation with Taiwanese people. And most of all, you will learn how Taiwanese people really speak in day-to-day life, those what you will never learn on textbooks. Thanks for watching. See you in day 2 vlog. Bye. You, I'm not wasting time in the bathtub. We don't gotta rush, no. Never gonna rush, no. My life's in a slow-mo, always in a slow-mo. I still show up.